今天又买了点儿治疗咳嗽的药啊，因为这边房东以前说是比较懂中医，然后那边提供了一些治疗咳嗽的药方，说是用川贝粉，再加上南北杏，然后再加上我想想，无花果，再加上雪梨，再加上银耳，用这几样去熬汤。然后今天去买的银耳，川贝上次买的还有一些，但是川贝的价格差异特别大。有的川贝一两要40多块钱，有的要一两要4美元，就是说价格能差10倍啊，所以也没买太贵，也没买太贵的，我觉得它差不多吧，什么野生的，大的小的，所以就买的是，上次买的川贝是一两是4美元多，这次买的是一两是，呃，这次买的多少钱了？这次买的一两是6美元吧，忘了啊。然后那个店家还不错，你看这边有这个中文写的这种小区吧啊。这次买的还行吧，然后无花果是在一家商店买，然后看它那个日期，都已经过期了啊，它是在19年的12月31号之前，然后最好是吃掉它，但是那个过期了嘛，所以就没有在那儿买，又去了另一家，然后买的日期是 best before 啊，best 是最好的，before 是在什么什么之前，最好是在2020年的12月31号之前把它吃掉啊，所以买的这个，我打开看看啊，给分享一下，看看它这是，就是在这里可以看一下，然后这个是买的银耳，然后无花果，对，在这里，对，对，这个是对这种无花果，对，对，它这个日期，然后这种叫川贝，这种叫川贝，这种白色的这种米粒儿，然后看的时候呢，要看它这个后边，看它后边这个日期，我看一下，在这个地方很重要啊，所以跟朋友们分享一下，有个 best before 啊，是2020年的12月31号，这个非常重要。这个日期一定要看，如果日期不看的话，那么有可能买到过期的啊。所以这个是这个 fig 就是无花果 FIG 啊，然后这个是product of Greece 希腊生产啊，就这意思。所以说用无花果啊，然后用银耳，它这个银耳是有点发黄，不是那么雪白的。我记得在国内买的都是雪白的，对吧？然后用这个川贝，看这个川贝是2两，然后我记得上次买川贝的时候，在一家药店，那个人用手抓，感觉非常不讲究。这家是用勺㧟啊，觉得还不错。这是2两，然后下边还有说用这个橙子，我还买了橙子啊，橙子用橙子什么用盐，反正好多这种止咳的这种配方啊，但是还是冻着了吧，还是应该保暖是最重要的，可能没有注意保暖吧，所以以后呢尽量的注意保暖就好了啊。这边就是中国城，这边你看它这个路灯设计的非常好啊，所以这个呢就跟朋友们分享一下止咳的这么一个配方吧啊，就是刚才所说的用无花果、川贝，然后还有什么了？银耳啊，然后南北核，哎，南北杏就是杏仁儿，其实啊，杏仁儿啊，说分南杏和北杏合在一起啊，然后用这些还有什么雪梨、银耳，用这些熬汤就好了，好吧？就跟朋友们分享到这里吧。好了，再见，再见，胡子该刮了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啊，在 Chinatown 这边买的啊。然后这边呢，你看它这个楼房上有好多中国传统的这样的画，
觉得也是非常有中国的特点吧。再见了，再见了。